OK，请问7岁的小孩从2岁就咳嗽好了又来，请问可以贴哪一个产品？怎样用？X 的 D9，先 S 的 D9就可以了的。OK，我跟你讲为什么他不喝水，他的胃口一定不好的，Windy，他的胃口一定不好的。我 guarantee 你每次啊吃饭啃在那边，你要吵到很多他才吃得下饭的。Windy，你开麦一下，Windy，Windy，你可以开麦吗？Windy，啊，我开了，我开了。你这个好，是你的谁？小孩这个是你的孩子啊？啊，对，好，妈妈来最好。OK，我一定帮你的。OK，你的孩子你会觉得他比起其他人，他的胃口每次没有那么的好吗？就是每次东西吃的很慢啊，含在嘴巴里面啊，不要咬那些。没有啊，我这个小孩他很有胃口的，很有胃口，他可以吃很多饭，哇，他可以很多饭，吃很多。他就是如果他 不喝水 OK，如果他可以吃很多，他又不喝水的话，这样可能嗯，是你的家是什么水？是 RO 的吗？啊，没，我不是用那种水机的，不是水机，普通的你是用什么水？过滤水，过滤水。过滤水，嗯，你知道它过滤的是纯净水还是什么水吗？我不晓得哎，晓得哈，OK 我不懂哎，OK OK，好，不用紧。你的孩子他会有小便会特别的黄，大便会很硬吗不会，他小便跟大便都很顺畅，很好，？OK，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你就不用太过去担心，可能他吃的食物里面的水分可能是已经 OK 了的，就不用太过去逼嗯，他喝水。可是现在我们来讲咳嗽对。，OK，他会有吃很多水果的嘛他很喜欢吃水果，可是我尽量不要给他吃，因为我看过一个中医，中医讲叫他不要吃这么多水果。？OK OK，他的水嗯，果一定要戒掉先，然后啊，小孩子因为他的整个的呼吸气道还没有真正完善，所以他的那个鼻窦炎啊、鼻涕啊没有那么的多先，他会先从咳嗽开始或者哮喘。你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他是穿长裤还是穿短裤？穿长裤，哦，穿长裤哈，吹风扇，嗯吹风扇哦，这样应该是没有什么大问题了。他的 嗯 case 你直接带 S 的 D9，，yesterday 啦，你给他带 S 就可以哦了，就他会看到很大的改变。如果他的胃口都很好的话，很快的啦。如果是胃口不好的话，可能要先调理脾胃先。可是对他来讲，S 的 D9就够了。贴哪里呢？颈项后面，颈项后面啦，对，一7岁了，一样，应该是比较懂事了，所以应该是可以贴的。如果他真的还是很不喜欢的话，你可以贴在衣服里面。哦，要大概贴几久啊？嗯，我觉得2岁的话，你给他先带1个月先呢。7岁7岁，你给他一个月啊，对了，一个月 OK 了，一个一个月啦，月大概10岁这样子，一个月。嗯，好，明白 OK 啊，Windy 啊，你用了多久你自己？啊，我今天才开始用而已啊，Amazing。OK，你是哪，yes，里人？下啦，哇，你才开始，恭喜你嘞！哇，你找到宝了。OK，你之前是有给人家做过 demo 还是什么？人家有给你试过还是什么没有，我表姐介绍我用的，？I see。OK，我跟你讲，你一定要拍照片啊，Windy，嗯哈，一定要拍照片。就素颜明天起来的时候，OK，我觉得你现在就拍个照片了，因为你明天早上你起来，你可能都感觉不一样了的。你一定要先拍个照片先，因为你每2个星期你再拍照，你的人会越来越年轻的。今天你一选择了来回，今天是你人生中最老的一天。好，希望 OK 啊，记得啊，一定要希望好，拍照啊，一定要嗯，拍照。你的孩好，子的问题我可以，很有信心的，你孩子的问题我很有信心。好，OK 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文姬，谢不要谢。浪费时间，好 OK，的，拜拜。拜拜。那你会浪费时间，帮小孩子嘞。我有2个重点，我是会比较花很多时间的。第一点是女性，年轻女孩子，像刚刚新伟这样，一定要花时间让她了解，因为改次她对养生的认知是传到下一代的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今天一个60、70岁的阿妈也是很重要，可是她记性没有那么的好嘛，而且她传给她的女婿，传给她的女儿，她都不听她妈妈讲话的，她讲教，所以反而是现在的年轻的女性，我教她，她会传下去的。另外一个就是孩子，7岁开始，妈妈就讲不要吃药，给我带这个贴片，我会好起来。她从小就知道是不用吃药的，这2个才是我们要改变医疗的关键人物。OK。